小小土狗，而我的内心却是从未来穿越来的最强兽人战士小狗。小狗，你那个狗粮里省吃来着！我要它，蠢狗，本喵变成猫咪也没见得像你那么蠢啊！是未来逃犯镖剑客，我不会让你和小痞这个汗毛的。喵嘿嘿，从现在开始，他已经不是小品啦！有本事别逃！小品，走了，跟妈妈回家了。啊？怎么也跟我一模一样的小品？这件衣服多少钱？1000块，不讲价。刷我的会员卡，我要了。女士，您的会员卡余额不足，还差100元。哎呀，手机没电了，要不然……妈妈，我这正好有寄生仔的小品的花的钱，我来帮妈妈收单。哇，小品，妈妈爱你。那个什么？小痞，别去，那是未来拟态机器人，能通过读取 DNA 模拟人类外形，被黑猫团传送到过去，非常危险。别以为只有你们会传送未来武装，黑喵团永远支持喵剑客的人。黑喵团，别走！妈妈他们走了，小痞，我们也得沿着气味跟上去。小痞，你的暑假作业已经完成。哇，真棒！来，奖励你最爱的雪糕吃。那是我的雪糕。嘘，别出声，我们提前埋伏在这儿，一定能找到机器人的马脚。它是碱性成分，反式脂肪酸可能会深入破坏身体元件，展开致社会，进行体外伤害。好啊，你果然是个机器人！突然大吼大叫什么？2个小品！不是，你才是机器人！别打了，你们谁能说出只有小品知道的事儿，谁就是真的。妈妈，上个月你东山跟小水眼睛困肿，是我帮你打电话给老板请的假。确实。我也知道，上次阿公小林来家里市里辅导他们做作业，结果他脸色说不及格，再也不肯来咱们家了。对，别说了，这可咋办？都是真的。有了，刚才看到机器人皮肤上面都是铁，只要去医院打针，这打不进去的就是假小品。好啊，你才是假的！小品最怕打针，怎么会主动去打针？你个机器人！妹妹，你被打掉了！妈妈，你这是明察秋毫。不对，小品成绩那么差，根本还没学到明察秋毫这个词啊！你知道也晚了，我要升在你的等级里，成为真的小品，建立自己的机器人战队，让机器人统治世界。咦，停电！能统治地球的只有猫族，我让你帮忙除掉小痞，我没让你干多余的事儿。别紧张，机器人才是完美的生物。别动！机器人根本不是生物，生物的头顶上可不会有一个重置开关。这个大人，住手！格式化吧，机器人！妈妈，快开门啊！上次你救了我，这次送还你，以后我可不会放过你的。原来你是好猫！恶心死了，放开我！